江教授，你怎么看现在三重，尤其是龙界、台南这一局？选举的本质是选贤与能了啊，所以说，其实你说新潮流会选，郑国会选，天大地大，人民最大。当民心改变的时候，你都会选有什么用？就给你权力，你并不能帮人民做事情。所以我觉得，其实所有的选举最后就是人心呐，谁掌握了人心，谁就赢得选举啊。所以你看，从2016，当民心向离开背离国民党的时候，国民党就输了。2017又回来了，像海浪一样，国民党开始声势起来了。我想龙界兄也是一样了，但是谢龙界的当选的意义，当然台北县、新北市都重要，不过他当选意义比新北市来的更大。为什么？因为南台湾从浊水溪以南嘛，哦，你可以看得出来，国民党是奄奄一息，连一席都没有哦。那现在有一口气的，争一口气的，不论什么原因，我觉得谢龙界确实有他的作用在了。就也就是说，当韩国瑜说两岸是你侬我侬的时候，他会不会念错是你侬我侬？你也是谢龙介，我是谢龙介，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如果这样挺好的啊。那于天说，如果国民党当选的话，那这个恐怕就台湾就很容易就被人家统治了，就不见了，就变成一国两制了。他的意思就是三重变天啊，就于天落选三重变天了哈，就变不是于天，只要不是天就是变天，哪有这种事情？老百姓喜欢谁他就选谁嘛，这很重要的道理。所以我觉得反过来讲啊。选举的过程当中难免会有一些枝枝节节，但是我们知道力从地起，你的力量站在地上打拳了，叶问打拳，拳呢从力出，你要站在土地上接地气。最近我上有台，他们也是一直在谈麻豆这个柚子的问题，当然他们都是一直在攻击什么30万斤、30万斤、30块这些错误的资讯。我就说，连我这样一个天龙国的市议员，我都可以查到。我跟各位报告，去年台南农业局公布的资料，台南麻豆产的柚子有多少？3333万台斤，2000万公斤。跟郭国文所公布的数据差了100倍，100倍。我不知道他是愚蠢还是无知还是恶毒啦，把麻豆的产量说成这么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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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整个麻豆的农民都不要活啦。我觉得民进党最近天王聚集到台南去浮选，连阿扁都说这是他面子问题，谁管你面子怎么样啊？为什么民进党你们不去想台南对于民进党过去是有感情的，是有感情的。过去民进党在台南是长期执政，哎，从2008年以后，台南就没有任何一个国民党籍的立委哦。2008年之后到现在，这里面到底民进党执政发生了什么事，让这一群对民进党有感情的台南乡亲们现在对民进党不满，才会导致这一次选情的危险跟崩盘？民进党要思考的是这个，而不是不断的去攻击人家。谢龙介还只是候选人，已经在帮忙卖了，你还好意思说你卖的不够多、不够快、不够好？那请问你在做什么呢？你们过去长期执政在做什么呢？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选举，3月16号的投票，大家考虑的是，就是你们为什么不满？你们想要怎么样？郭国文说谢龙介在复制韩流，好嘛，复制韩流就复制韩流，韩流为什么会成功？民心思变，就这么简单。委员。从去年九合一大选民进党大输以来，我觉得民进党一直都没有掌握到他们为什么输的重点。重点就是因为台湾的民众已经不再相信民进党执政，因为你玩了太多的政治语言，然后这三年的执政，这个用这个什么转型正义，用什么一直在打压，其实老百姓的眼睛是雪亮的，而且大家现在看到，只有国民党跳出来，才真的关心他的经济民生。大家看很清楚嘛，不管是韩国瑜或是谢龙介，大家跳出来都是帮农渔民在解决问题，但是民进党从来都没有往这方面去思考，他一直在恐吓大家。现在的老百姓，我相信已经觉醒，不再受这种恐吓牌了。所以这次为什么他们那么紧张，全力都要去回防他们那个地方，就是因为你像台南这么深绿的地方，如果真的是被我们谢龙介翻盘的话，我想这个民进党恐怕他们自己本身也会引起很大的恐慌，所以他们一再用这种过去惯用的手法来打压。现在坊间都在传一句话啊，今年2019年我们要当掉这个郭国文，明年2022年我们要当掉蔡英文，反正国文跟英文都不好，统统把他们废掉。我觉得民众已经开始理解，然后这是当然我说国民党这个时候我们也不能够就说我们一定会赢。好，谢龙介待会就要努力的这个去竞选啊，因为在这种越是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不要忘了补选的时候啊是投票率很低的时候，怎么样唤醒大家都要在这个时候拼命的出来
投票，投票这个是这次补选的重要关键，所以我在这里也要这个呼吁大家哈，如果支持谢龙介的人，还是支持我们其他金门、这个彰化，还有我们新北市三重的，通通要积极出来投票，在这种关键时刻，投票最重要。投票是为了让我们老百姓生活得更好，还是让政客生活得更好？当然是我们生活得更好，但对蔡英文来讲，政权、权力、荣华富贵可能会更重要。3月11日我们讲过了，总统府他召开国家安全会议，对于一国两制，他提出了七大纲领，其实其中的重点中的重点就是要防渗透、防统战，然后所有大陆做的一切事情都是统战跟渗透，然后渗透台湾的工商业界、媒体界，所有的每一个人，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被统战了，到时候就是要把这些人都要抓起来，反正总而言之就这个意思。那一国两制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柯文哲加入战局，他说一国两制是像香港那样子的两制的话，台湾人大概一看就跑掉了，然后看到香港那样子就一定是说赶快逃哦。那记者又问他说，蔡英文提出七项的指导纲领，他说内容不清楚。记者又问蔡英文选在立委补选前提出反制的指导纲领，会对选举造成影响吗？他说哎，不知道。这个是蔡英文。柯文哲怎么样看一国两制？他觉得香港的一国两制是失败的哦，台湾如果看到香港的例子就会跑掉，真的是这样子吗？哎，有话兄，香港的一国两制很失败吗？可是我看香港一国两制，香港现在很多发展比以前好啊，而且现在享有的很多选举也是在英国的时代，并没有啊，比以前进步啊。因为呢，我香港朋友很多，几乎香港媒体界的那些大佬都是我的朋友。那我曾经跟他们讲，当你香港的 GDP 占35%的时候，占中国大陆35%的时候，你不去跟他争任何权利，现在你的 GDP 已经不到5%的时候，请问你香港未来的发展，你们是不是要重新思考一下？因为毕竟21世纪，你老百姓看的是我的生活嘛。对于所谓的一些意识形态的东西，我说大家都可以不必坚持。那话说了回来，柯文哲他为什么他要这样子讲？他是若香港向台湾就快逃吧，因为各位有没有想过，他也要绿营的票。如果他真出来的话，请问他影响的是哪一党的选票？他固然跟国民党，就是韩国瑜有10%的重叠，可是他更多的选票是跟民进党。他认为如果民进党没有戏的话，这个残局我要不要接？那第二个哈，所以他这个是要去吸绿的票，对，绿的看到他这样讲，你很高兴啊、哎哦！你看，台湾不能像香港。柯文哲这个人哈，这个礼拜是蓝的，下礼拜是绿的，是这样吗？那我手机里面哈都有他很多事情，那我是不方便讲。有方便可以讲的吗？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这个是柯文哲的一贯。但是那我还是这样子讲，过去哈，你民进党只要讲到一国两制，或者是台湾人还是中国人，他从来不肯承认自己是华人。但是林佑昌突然讲了，哎，民进党内除了林卓水稍微批判了一下，没有人骂他哦。他说要做华人的民进党，对，但是要结合香港、港，哎，跟西藏、跟新疆、新疆，对，就结合其他的这些毒物。对，他讲的这一些，因为民进党过去他并不承认他是华人，并不承认，他只认为他是台湾人。我这个台湾人比你们的那个中国人或者所谓的中国人还要高个一等哦，可是他现在降格讲到华人，那民进党居然没有人讲到这件事情，那你不觉得奇怪吗？他到底想要干嘛？事实上，民进党他现在他也知道他没办法对抗中国大陆的磁吸效应，所以呢，5块论、7块论现在通通出来了，5块论、7块论现在通通出来的。5块论、7块论的意思就是说，中国大陆会大卸5块，分裂成5块、7块。
一个是像张家敦他们谈的，一个是王世荣他们谈的五块论跟那个七块论，在李登辉时代的民进党曾经批评过的，现在他全部拿来用，他说明了一个事实，他现在也慢慢的对于中国大陆对台湾香港的磁吸效应，他们越来越没有办法应付。嗯，林佑昌他跑到美国去访问，注意他在国父逝世纪念日这一天呢，对，接受美国之音的专访。那美国之音大家都知道，他跟美国政府的非常直接的关系，他在宣达美国政府的理念跟立场啊，他不是一个民营机构。然后他说，中国是威权独裁的政治体，也透过经济的关系影响台湾内部的民主政治。然后再来就，讲了美国一下，说显示在美国的印太战略中，台湾站在最重要的关键位置点之一。所以，龙介兄，我想整个从民进党的思维来讲，那我们看到就是这个选举会牵扯到他的意识形态的改变。譬如说，他提到我，只要我当选了，台湾就会被大陆并吞。并吞哦。对啊，那是敌国。不是统一哦。对啊，被并吞哦。对啊。那因为大陆是敌国，我们是台湾国，所以我们不是。那你怎么去跟我争这个幼农的心呢？幼农跟渔民只想把他最好的台湾水果跟卖到通路上去而已。你现在说我们把票投给谢龙介，那就会被大陆并吞了。他们怎么感觉？他们觉得你在讲什么？没有，他说台湾已经执政八年嘛，不是马英九跟国民党八年也没有被并吞啊。然后我就说你不用烦恼啦，吼，大陆未吃台湾啦，会吃台湾的水果加油啊啦，未吃台湾啦，要吃啥？他们比我们清楚啊，那你为什么这个论述还能够在台湾有市场？所以为什么民进党这些论述渐渐背离民意？就是说，以前被戆戆对人去背王家人，惨呢，等了叫阿公的假期呢，没有用啊！你这个节目，我们在这边谈那么久，你以为这些果农他真的是很笨吗？高手在民间呢，每个人对两岸的关系是清楚的很呐、啊。你们可能不理解哦，现在基层的这些果农到大陆去交流有多少？他为什么会急着要我去带他去找通路？那他过去是去参观啊，去旅游啊，看到人家市场很大、啊，龙介兄，你要带我去啊？带你去他就有机会啊！你不要小看五十个货柜，3000多万是不多了。可是当这个通路商是我南二中的同学带过来的。他说：“也是我们台湾人啊，怎么会统战呢？他只是要把这些文旦变成文旦界的爱马仕，跟 LV， 就是说他的包装很厉害啊。他做的就是说我设计盒子，但是你谢龙介要帮我认证，这是麻豆的，要贴你的照片，就确认他是来自麻豆。为什么？所谓的麻豆文，因为12年前他买了麻豆文旦去送嘛，结果麻豆的幼农拿的是其他的文旦装给他。”他亏了，他信誉打掉了嘛，他12年不敢买嘛，因为没有信用嘛。那你的不是挖刀的嘛，就表示第一个认为麻豆文旦比较好。那大陆的人知道，麻豆文旦好啊，可是大陆也有行家啊，大陆的柚子、沙田柚也很多啊，一比这个不是麻豆的啊，所以他的信誉垮了，他就不敢再到台湾麻豆来买文旦。是这一次要我们要求，所以你看看这些幼农。他两岸关系他清楚的很，你现在洗脑也洗不动了啦。就民进党已经几十年来告诉台湾人说，中国大陆是中国啊，跟我们台湾，然后我们要怎么样？台湾人的尊严，那些靠调啊，那些哭调，我们其实都已经很熟，都已经太熟了啊。那你就台独呗，你台独啊，求你，你就现在台独，不要讲那么多，你又不要这样，那你到底要怎么样？我们就是要统战怎样？我拜托中国大陆每天都来统战我们。
蔡英文总统不高兴，你也每天来统战我叶问答询，我欢迎被你统战啊，怎么样？淑慧，今天早上我才写了一个脸书，我对于统战两个字下了一个心结，就是一群饭桶只会站在那里骂人。民进党现在不就是这样吗？他没有能力把水果卖出去，他也没有能力带动台湾的产业，他就是一直站在那边骂说韩国瑜怎么样，谢龙介怎么样。他现在刘世芳昨天还在立法院说，哎呀，韩国瑜把这么多农渔产品卖到大陆去，这会不会是统战订单？什么叫统战啊？我去查了一下，高雄市在陈菊市府团队任内，我就是以四年就好了，104年到107年，你们知不知道陈菊团队去了大陆几次考察参访？103次，统战100多次，统战100，而且我告诉你，从教育局、观光局、农业局，通通被统的100多次，四年而已哦。如果算12年的话，253次，103次四年是什么概念？一个月要去两次。去干嘛呢？游轮也去考察，蜜枣也去卖，那个水果也去卖，然后那个各式连哦，他们还去考察了小猫熊，不是大猫熊哦。那个时候也去签了协议说，说我给你两只梅花鹿啊，你给我两只小猫熊。我就觉得很奇怪啦，陈菊时代的时候，同样是四川给我们小猫熊 ，OK 哦，可爱的交流。到了韩国语的时候，提到大猫熊，哇，猫熊变成统战特工来了。所以这民进党这到底是什么样的一种思维呢？所以我才说就是一群饭桶站在那边骂人，只会骂只会骂。可是现在这个诉求对台湾来说有用吗？有用的话去年就有用了嘛。没用的话你现在讲再多都没有用。他们现在又在讲说会被并吞啦，什么为什么一国两制啦，有的没有的。我想要跟大家报告啦，就是如果民进党这一招有用的话，我要讲一句苏贞昌前一阵子讲的话，台湾人不是去用吓惊的啦，不过在吓惊台湾人都是民进党。台湾人不是被吓大的，但每天在吓台湾人的都是民进党。对，我们过去就是过这样的生活，所以已经习惯了。他现在民进党在吓我们，以为他在唱歌，那大家就我们该投谁，我们就去投谁啦。所以民进党高雄市政府好喜欢去大陆被统战呢。他们好频繁去，一个月去两次被统战，然后一边喊台独，然后一边到大陆去卖水果。我也想把台南的调查一下，桃园的调查一下，林佳龙的调查一下，说不定都很喜欢去。对，黄伟哲就已经其实讲说他也很想去，但是之前的赖清德他也很爱去啊，所以他去过，在上海就讲台湾独立被人家，对不对？他去了。他去，然后让人家误以为他不会在大陆讲台湾独立，然后结果他在大陆讲了以后，害死了那个朋友。所以做人不要这样，人在江湖，你有起码的江湖道义。可是民进党跟管理馆怎么什么道义？我在台湾骂台独，然后到大陆就喊哎，我们哥俩好一对宝。是啊，民进党一向是这样。要不要脸啊？可是你。你看看台湾现在为什么谢龙介这么受欢迎，韩国瑜这么受欢迎？因为他就是一个对照嘛。对照你看去年的选举，我刚刚讲的林佳龙、高平鹏都拿不下来，现在呢，嘉义黄敏惠拿下来，云林也拿下来了，张立善嘛，现在就差台南这一块，你知道吗？拼图还差一块，因为高雄也拿下来了嘛，所以你今天看到。谢龙介这一席为什么那么重要？因为他就像连连看要把他连上来了，民进党就害怕所以他每天就故意在讲，哎呀，怎么样怎么样是，那你看看了，刚柯文哲讲那个最没有道理的，你知道他在到底在讲什么啊？像香港的国民所得是多少？你知道吗？4,7004万7，对，4万7，是台湾的两倍以上，是台湾两倍以上。那韩国去年宣布3万。那新加坡50,000多，那我们现在25,000还不到，我们过去亚洲四小龙之首，所以你把这个数据拿出来比的话你就会发现说这些人都恶心，因为你只要把世界的地图摊开，台湾是越来越落后，因为在民进党执政之下，那这些东西你可以看到了，就是让他们害怕，所以他现在就只好一直打孔中嘛，那。孔中就开始我们会被并吞，会被怎么样？那些东西都是假的，因为经不起整个世界潮流的验证。今天民进党输了，并不是输给国民党，他是输给世界潮流，因为大家看到了，原来你这么混，真是一个鬼混的政府。
柯文哲讲说，台湾人一看到香港的例子就会跑掉，真的让人家觉得很恶心。就是有很多人因为民进党的洗脑，就觉得香港很可怕，很可怕，很可怕。可是台湾人其实很喜欢去香港玩呢、啊。你觉得香港那么可怕，你为什么一天到晚去香港玩呢？然后香港，当然香港的很多选举的制度，它整个社会的体制跟台湾是不一样的。可是比你要把香港现在2019年的香港在政治上面人民所拥有的选举权，跟1997年以前在英国殖民统治的时候，每个时期美国每个时期来比，英国统治香港多久？什么时候尊重香港的完整的民主权、选举权跟人权？要不要来讲清楚？要不要脸啊？然后台湾现在的基准是这样子，香港过去的在英国统治的时候是这样，香港爬到这样，也许香港的选举可能让台湾人觉得限制比较多。可是香港、台湾是这样子，如果假设将来的一国两制假设有的话，香港、台湾也许是维持呢？你柯文哲讲什么话？这种人是这样子，但是我们看一个事实，就从经济上来看，中国薪酬网，这是大陆的一个薪酬网，他们调查2018年去年的大陆的大学毕业生薪酬毕业的排行榜啊，注意看，他在2018年、2017届，就2017年毕业的，2015届、2013届，就是毕业一年、毕业两年、毕业多少年的这样子。第一名的是清华大学，他毕业的9065元人民币，哦，这个大概4万多块钱台币。你要想刚刚毕业的哦，刚刚毕业的人，然后呢，你做了几年之后呢，薪水上扬，北京大学9000多，然后一路8000多，8000多，8000多，台湾的大学毕业生。刚毕业的有这样的薪水吗？而最差的，整个大陆它的幅员那么大，总平均从沿海的发达城市到内陆的到偏乡的城市，平均下来，大学生最差最差的起薪是3000块钱人民币。当然，很多人觉得说，哎，不高。你知道台湾的南部的偏乡的地方，大学生起薪只有1万多块钱台币吗？1万8左右，我有听到的。现在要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不用你就改一个字就好，就达到你的目的了。两国人民关系条例，你就达到你的台独了嘛？对，这么干单，对不对？就是两国人，对嘛？第二个也不用7点了啦，你就宣布戒严嘛。你现在不就是已经进入告诉我们你进入敌对状态了？说我要揪国际友人来助战，说我要买 F-16。不就是这样？我们要反制中共，消灭中华民国主权吗？那你就宣布戒严就好了。赶快！当然，我们都知道说柯文哲他是很狡猾的，他讲的话是他要西蓝的票，对，他要西绿的票。所以呢，他说：“哎，台湾人大概一看，如果是香港那样子的两制，台湾人一看，当然就跑掉了。”他在诋毁的就是香港的一国两制。那我刚刚要讲的是说，大陆给香港的一国两制是说我维持你现在有的水准，那我另外再给你更多的。好，那我们台湾现在有这样子，那我们台湾要什么样的一个一国两制？其实习近平早就讲清楚，来谈，告诉我你们要什么，有一个台湾版的一国两制，他已经其实习近平讲得非常清楚，绝对不会跟香港一模一样，不会的。那柯文哲讲这个当然就是在骗绿的选票，但是刚刚淑慧也提醒我们，就说柯文哲他并没有100%的拒绝一国两制，他说我还没有看到大陆版的，所以这个游戏是在玩哪一种游戏？但是我们看到现在的大陆的很清楚，200大的大学毕业生他的起薪从9000多块钱、8000多块钱，事实上在深圳跟上海哦，我知道很多名牌的或者说好的科系或者找到好的工作，起薪是15000块钱人民币的，比比皆是。对一个刚毕业的新鲜人来说，当然就是天大地大，人民币最大啊，这个很清楚。就是他能够找到好的工作，他才能够养安身立命，然后上面孝敬父母，然后成家立业，这是现实的问题，现实的问题。
也就是说，如果政治到最后没有回归到现实，这个政治是虚的。如果你的毕业生能够找到好的工作，下一代稳固了，这个政权就能够长久经营，基业长青，这个很清楚道理。后年台湾的高中生要少将近50,000人，台湾的大学预计如果没有意外，倒掉30间以上，倒30间，那是一个灾难，那是一个灾难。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大学太多了，可是高中生很少。那为什么高中生很少呢？因为过去他的经济一直不稳定，所以呢，很多年轻人不敢生啊。民不聊生的意思，老百姓啊不敢去聊他们要生下一代的事情，是这个意思。所以高大学生越来越少，那毕业出来出路又没有这么多啊。一国两制这个事情，我觉得大灾问了啊，大灾问。我认为说，其实从一个民主政治的角度来看，有两个概念，一个是自由意志，第二个是选择的自由。你可以谈啊，就台湾内部，特别是国民党，我觉得啦，如果你真的要准备执政的话，你何妨吴敦义先生就在党内，让这种两岸的政策路线来辩论嘛，一国两制、一国多制，或者你谈你要两岸的未来发展方向，你就每样可能都大名大放，那个光谱可以去做论述。最后呢，你中常委可以做一个未来你国民党未来的方向，它的终极一定是两岸之间让它和平稳定啊，这个民族复兴，这毋庸置疑。你觉得国民党应该要在选前？应该告诉我们，对不对？蔡英文要打两岸，要打孔中，你当然不，你当然正面迎战，你去躲，面对太阳，你躲起来，黑影就在你前面，这很正常啊。你就转过来正面迎战，你才有可能打破这个魔咒啊，不是这样子吗？所以我觉得说，自由意志，选择的自由，台湾人要选什么样的道路，让台湾的民众做选择，但是在选择之前，你要说清楚、讲明白，我觉得这个很重要。那蔡英文在2020要选的一定是用一国两制，一定用孔中牌。其实从现在，包括谢龙介，谢龙介这是小菜一碟啦。嗯，就拿大炮去打小鸟，这个本来是打那个领导职位大选用的武器，他现在身上试试看，看我硬不老硬，看起来不太有用了。如果不是谢龙介太滑溜的话，就这个武器没有效，大而不当。但很明显的，未来2020一定是用这个去做处理。那我觉得国民党必须要自己先做处理，也就是说，你把两岸问题迟早都要谈的，你执政要谈，不执政也要谈。所以我觉得大开大合，把一国两制或者是其他的光谱分析做个讨论，这才是正本清源之道。一个政党，你本来就应该要告诉人民你的主张是什么，你为什么会有一个政党，你要主张什么，你们这一群人要怎么样施政。好，对台湾来讲，最重要的生死命脉就是跟大陆的关系，你怎么处理台湾跟大陆的关系？然后我们的国家是中华民国，你怎么处理中华民国未来要怎么样？你怎么处理中华民国的领土在大陆那一块以后怎么样？你怎么处理我们宪法里面讲到国家要统一这件事情？这个国家是国民党建立的，国民党如果不能够诚实的、忠贞的面对中华民国，那个不是1949年以后才有的，是现在民国108年的这个民国，国民党如果不给我们交代的话，那跟民进党是50步还是100步的关系。民进党蔡英文他就是全力要反制一国两制，他讲的很多话其实都是不是正常人类讲的话。他讲说，中华民国台湾是民主国家啊，当然宇宙里面没有这个国家，我们的国家是中华民国。他说中华民国台湾是民主国家，找得到中华民国台湾这个东西这个玩意儿吗？他说我们的未来我们自己决定，错，按照宪法，我们这个我们中华民国大陆人民也是中华民国的国民 ，OK。所以才会有两岸人民关系条例，这是我们的底线。按照宪法，中华民国的前途、台湾的前途、大陆的前途，要两岸的人民一起坐下来好好决定。如果你不要的话，那就是用战争决定了吗？来，委员。所以民进党从头到尾都没有搞清楚他们的问题在哪里。那国民党搞清楚了吗？国民党起码很努力，我们就 Republic China 这是很清楚的啊。但你知道最近发生什么事情？如果大家还记得哈，在那个台火车站啊，台北火车站出现的那个英文字，就外交部是 Republic of Taiwan。然后我在咨询的时候，我就问他说：“我说
这种我咨询的时候，外交部回应我，他说很抱歉，我们给台铁局讲说，我们给厂商是 Republic of China 括号台湾，其实这个是目前大家最能接受。他说是厂商不小心漏掉了。把中间这个 China 拿掉了，我请问在场各位，你们能够相信这种说法吗？委员，我们他不可以刮胡台湾，真 Republic of China 就是 Republic of China， 没有刮胡台湾这个东西。护照里面给我加注台湾是陈水扁干的烂事，我不能够接受。我说大部分在海外的时候，大家可以接受的就，那现在最离谱的是说，你民进党连这样子都不能接受，你知道就是礼拜一他没有验收吗？前天。就所以我就说嘛，你验收，所以那个台铁局长我就说有很大的问题啊，你这个让大家不能接受。另外一个例子是啊，这个吴钊燮礼拜一外交部长在美国接受这个洛杉矶一个协会的邀请，你知道那个协会哈刊登他的名字，外交部长后面用什么？用括号，就是 the minister of the department， 然后括号就是就是讲台，就是讲台湾的外交部长，他根本就没有连共和国都不用讲了，就是台湾。我觉得民进党用这种小枝小节的东西把我们台湾整个的格都往下降，然后他一直没有弄清楚他自己的问题在哪里。台湾自从民进党执政这三年来，你知道才发生了多少事情？第一个大家都知道，观光人数往下降，从2016年开始这个死亡交叉，人数观光人数从400多人降到269万人。再来，我们这三年来，我们的邦交国从22个国家掉到17个国家，掉了5个邦交国，这个速度有够快的。然后再不用讲了，每天这个用两岸来跟大家，所以我一直希望说哈，不要用这个大陆台湾人一直恐吓我们，让我们对大陆的戒心，然后来模糊了这个整个焦点。民进党自己在这些地方都没有做好，没有重视民生，所以导致今天的选举不好。所以今天我们谢龙介的选举变成是总统级的选举了啦，他用两岸关系来对你这个地方型的选举，你这很光荣，你知道吧？但是呢，但是事实上我们都看得很清楚，民进党要面对自己，那国民党也一样。我们回过头来，国民党对于台湾、对于中华民国有责任，永远不会磨灭。那我们会认真去思考，怎么样推出一个将来能够对我们台湾民众有交代的候选人，是我们目前会认真去思考的问题。淑慧。我看了这个七项纲领，我觉得不用这么复杂啦，简化两句话就好了。第一个，你现在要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不用，你就改一个字就好，就达到你的目的了。两国人民关系条例嘛，你就达到你的台独了嘛。对，这么干单，对不对？我们就是两国人，对嘛。第二个也不用七点了啦，你就宣布戒严嘛。你现在不就是已经进入告诉我们你进入敌对状态了？说我要揪国际友人来助战，说我要买 F-16。不就是这样？我们要反制中共，消灭中华民国主权吗？那你就宣布戒严就好了。赶快！2019年你宣布戒严嘛，那你是不是比较好就没有选举了？对，就不用选举了嘛，选举无限延后嘛。他就继续执政啊。其实哈，他可以终身执政。大家还记不记得去年民进党在选情在崩盘之前哈，网络上就开始有人很担心的说，民进党会不会暂停选举？哦，节目上也有人讨论过，对不对？有。所以现在看起来哈，去年还不到出这一招的时候。今年可能我们要看一下，这是不是宣布戒严的会不会再补选前奏步骤？对啊，补选美虎，补选美虎，不会来，不会。而且更好笑的是，那个一定是明年2020选总统。我们更好笑的是那个外交那个善用国际有我新情势，新情势是什么？是你跟日本说我们来谈一下安保，日本跟你讲不考虑，这个叫新情势。已经打耳光。日本告诉你我们没有感情，这个叫新情势。哎，这样子追着人家，人家又拒绝你。世界上对台湾唯一真正好的大陆，然后每天你叫骂大陆，说人家统战。各位去看宜兰县，宜兰县那个老县长做了农委会主委以后，你各位去问问看，他在宜兰究竟做了什么嘛？就是农地开发，就是绑嘛。那绑了，快要发生问题的调到中央来，所以这种政策一直延续。我跟你讲，各个区域不一样。蔡英文他不管，其实他讲的这些都是老调了，就是大陆是敌国了，我们的国号变成中华民国台湾了，然后我们台湾人的前途自己决定，就是台湾前途决议文或台独前决议文那种东西，就我们2300万人就决定了，就完全背离宪法这一个。背叛中华民国、背叛宪法的一个总统，就要挟持台湾人要来走他的荣华富贵的权力的梦。那他不管要怎么做，反正就是把大陆变成妖魔，然后
台湾跟大陆的关系变成在战争边缘，然后顺势明年在投票前两天戒严啦，那投票就结束就不用了啦，这样不是也很好吗？来看看韩国瑜讲说，你怎么我做什么事你都说是统战呢？不要再想这些，我在选举前我就讲过，北韩金正恩要吃高雄的水果，我们也是要卖啊，不要再去想这些，熊猫是统战，买水果是统战，所有的一举一动都是统战，统战无限上纲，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台湾人民要对自己民主、政治自由有信心嘛？动不动就是威胁论，我一直讲要有信心论，不要动不动就扣帽子，那么大家心里面阴影越来越大，妨碍了两岸的交流，真的没有意义啊。董哥，你可以看到哦，其实韩国瑜现在的担心哦，就是民进党把所有焦点放在他身上，那变成国民党大家都在讨论韩国瑜要不要选总统，哦，这个就其实是有一些私交。那国民党现在最要选总统最强的战将，其实朱立伦。平常心讲，就是说哦，不管你看各种民调，那现在你看到蔡英文的动作是怎么样的？他发现说，每个人都去美国了，哦，朱立伦去了，柯文哲去了，哦，那现在韩国瑜也要出访了，他其实是已经被模糊掉了。所以昨天外交部宣布说，蔡英文哦要去南泰，我们三个邦交国哦，帛琉、诺鲁、吉里巴斯。他真正不是要去这里的。两个礼拜前，蔡英文接受国际媒体访问，他说他这两年多的任期哦，有一件事情他实在不应该做，要他出访行程太多，记不记得？嗯，哦，浪费他很多时间。嗯，其实他去出访的国家，后来就断交嘛，就断了五国嘛。哦，那他这个他说他很后悔这件事情，可是为什么讲完现在要马上去呢？因为他可以借着出访去美国的夏威夷。要过境美国，要过境美国，要跟某些人报告，然后要跟他讲，我们会买很多金融，会花很多钱，比别人更高的钱，4000亿都准备好了。然后美国哦，一定会有人跟他有个对话，有怎么样，就说你看哦，美国人就是支持蔡英文，其实是在表演这一套啦。你觉得美国已经决定支持蔡英文了？从去年就一直相挺哦，他们那时候挺陈吉迈，然后哦配合民进党政府说啊。国民党跟中国大陆就是用假新闻怎么样怎么样，都是在玩这一套。对，但是你可以看到哦，现在其实因为全世界都在变了，现在世界最不可靠的人叫川普嘛，你去问欧洲人，每个人都在骂这个人讲话不算话。那我们现在发现整个情况不一样，只有蔡英文还在死抱他的基本教义派哦，用恐中来打选战，死抱他美国人的大腿，他不晓得整个世界局势都改变了，所以台湾哦，这次真的要觉醒。就是你要让民进党哦，那个气都不要给他，就是因为他们只考虑到自己人的好处嘛，所以台湾人要自己哦站起来，就是要唾弃民进党。唾弃民进党跟痛恨民进党，现在会不会已经是台湾人民的共识了？尤其是过去传统的铁票、农民、渔民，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蔡英文执政已经3年多了，哈。3年了，对，3年。所以现在，当《苹果日报》它独家说，12万笔农地的交易揭露了炒作的真相，那这一个民进党有份哦。过去6年，从2012年到2018年，这里面有马英九的任期，有蔡英文的任期，6年里面农地涨多少？屏东涨45.4%。云林18点多，15、13、11，然后呢，上涨的原因是北部政府直接拿农地去开发，中部农地变违法的工厂，南部种电去了，这个都是民进党吧，东部是农社。好，更可怕的事情是，请注意，这2016年各国比较哦，台湾的农地有多贵，台湾的农地。在这一条红的，你看从这里红到这里，这里红到这里哦，1公顷的农地4882万，1公顷4882万。日本呢？日本也是地狭人稠啊，地也很贵啊。日本351万，我们的10分之一都不到。
英国78万，德国76万，你知道吗？英国跟德国其实也是欧洲也是地狭人稠的。然后纽西兰71万，美国31万，法国20万，加拿大16万，巴西9.5万，澳洲6.5万。这什么意思？你农地这么贵，这么少，优良的农地被你拿去种电，被你拿去干嘛？然后你农民种出来的东西成本就会高，你成本很高，台湾农产你用再好的技术，可是你在价格上你失去很多优势。然后农民天灾地变，农委会的主委只在乎选举，根本不在乎农民的反叛，不是没有道理，因为农民是你的老板，他要吃饭，你不管他吃饭，这个农地怎么会搞成这样子呢？全国均价2018年农地均价每一坪哦1.59万，换算每公顷的价格4800多万，然后呢，澳洲是6万，我们是人家的几百倍。农民反叛是造成每个朝代它颠覆的一个原因之一。龙介，龙地你即马讲的这是阿个俗的，如果一公顷4800多万，还是便宜的、啊。那就因为区域地性，就是说像我们台南，那一定是比这个高嘛。那尤其安南区的，但是你越到郊区。区段不同，对，但整个平均是很高的。跟世界各国比的话，为什么我说我要打通路？台湾的农民很厉害，我们婚丧喜庆，我们是包红包嘛。那在日本呢，他是包白包嘛。所以你要吃什么？你要白色的，我可以种白色的给你；你红色的，我种红色给你。你知道现在番茄也有蓝色的，蓝色番茄，花椰菜。有紫色的，紫色的，它各种，它可以透过 DNA， 然后自然阳光。我说，哎、欸，那你可以不可以用 LED 来照也可以？他说可以，可是颜色会不平均，阳光强。所以农业技术我们很强，可是它没有通路，它这个成本那么高，它就做不起。土地的成本那么高，它要承租，除非找到台糖。可是台糖现在公告地价一上来，它也租金也要跟着涨。对，那小大佃农。所以为什么通路那么重要？因为有了通路，它可以做计划性生产，它可以做大面积的耕种，才有办法再降低它的成本，提高竞争力。如果用现在的农业土地结构，你这些大佃农培养不起来，再多的通路给它，恐怕都没有办法提升它的竞争力。这是相对的，这等于一个恶性循环。那我们为什么台南的农地为什么没有农舍那么别种别墅了？有啊。这是台北人来买的啊，那我们的台南的农夫有农地的住什么？大地主啊，大地主啊，他们很苦啊，所以有通路以后，将来农民可以过好的日子是应该的。通路跟农地的结构跟它的成本，一切就一个环环相扣的一个题。有花兄，就从这一个农地的价格，然后涨幅来看到今天台湾所面临的问题，因为那农地。不只是农民的问题，而是我们台湾的社会安全。没有农地就没有自己的粮食，你全部的粮食全部都进口啊。那这政府在干嘛？蔡政府就把农地去种地啊，种电，然后去干嘛？我们这个哈，这个是算正常状况。各位去看法拍，你法拍它农地拍卖价格跟交易跟正常交易价格哈，过去法拍是6折到5折之间。现在跟正常交易价格一模一样啊！连法拍应该只有半价、对。对，好，还有第二个，各位去看宜兰县那个老县长做了农委会主委以后，你各位去问问看他在宜兰究竟做了什么嘛？就是农地开发，就是绑嘛。那绑了，快要发生问题的调到中央来，所以这种政策一直延续。我跟你讲，各个区域不一样，但是。民进党，我还是讲一句哈，农林渔牧是民进党的基本盘。到了今天，你用这种方式对待人民，难怪韩国瑜他会赢。这种农地的操作，我觉得确实对中华民国的国本有伤害。就你如果没有以农立国，除了农以外，最重要是农嘛。民以食为天，你若无家己煮饭，家己无法度做自己的食物，你完全仰赖进口，人家一切断，你国家就没有战斗力了。所以我觉得。农业的问题，我觉得应该解决，而不是
说接触以前国民党这样，所以我们这样。如果国民党这样，人民都这样，那何必换党呢？教授，历朝历代的改朝换代都是因为农民对现状不满，所以农民反天下换，农民反天下换，从古到今都一样。但农地炒作其实一定有它的原因的，也就是说，很多的农民他不是真农民，装聋作哑，装作他是农民，这不是哦。那主管单位的作哑，所以我觉得谢龙介将来如果真的顺利当选，我希望他当选了哈，啊，将来去盯集中哦，对农委会集中要害。集中要害，因为朱慧叫陈吉仲嘛，就集中要害哦，让他能够帮农民多发一点声音。这种农地的炒作，我觉得确实对中华民国的国本有伤害。就你如果没有以农立国，除了农以外，最重要是农嘛，民以食为天。啊，你都不家己煮饭，家己无法度有自己的食物，你完全的仰赖进口，人家一切断，你国家就没有战斗力了。所以我觉得农业的问题，我觉得应该要解决，而不是说接续以前国民党这样，所以我们这样。如果国民党这样，人你都这样，那何必换党呢？嗯，董哥，你知道台湾有一种人的头衔叫做产侨啊，啊，为什么？田侨仔。对，家里很多农田，为什么会被认为说是有钱的华侨呢？因为那个农地将来会变更。为什么这个农地这么贵？因为在台湾很快就变更了。过去我们是农地农用，你这块。列为农地，你就只能做农业用途。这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国策啊！是，但是因为要保护农地啊。那我们现在政策改变了，从李登辉时代就开始再改啊，哦，告诉农民你这块农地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所以农地的用途就变很多，很多的话农地价格就贵了，因为它可能会变工厂。是，然后政府可能会，当然是会开发，是，然后会种电，是，然后盖违法农舍，还有。都市自然发展是，所以农地变成可以万用嘛？那相较下，农地还是比商业地、工业地便宜很多啊。所以这个价格其实不算贵，因为你将来可能变为，对不对？农天哪，啊，我们就没有农地了。是啊，谢谢。到了最后，好，教授，谢谢。那个土地开发嘛，哎，这姚先生，哎，哈哈，对，谢谢。